Why not teach me Chinese? Why not? Just type, we'll teach you Chinese. 你好。Repeat after me. 十。综合报道，其实演员拍戏经常会遇到这样或者是那样的不愉快。最近在电视剧当中频频亮相的内地女演员车永丽就遇到了麻烦事儿。原因是她在接拍一部电影的时候呢，谈合约时说这部电影是喜剧片，可是没有想到在开拍之前却变成了尺度很大的情色片，让车永丽这才发现自己被忽悠了。川妹子车永丽签约于北京金鹰马影视公司旗下，这些年曾出演过多部影视剧作品，其中和徐峥等人共同主演的电影《爱情呼叫转移》最为人熟知。一个人到客厅干嘛呀？可是朋友约我来的，我等人呢。你以为我是客厅的小姐是吧？车永丽被骗事件还得从去年的香港亚太电影节说起。当时车永丽经朋友介绍认识了一位韩国导演赵正贤，赵自称在韩国演艺圈人脉甚广，多次邀请车永丽出演自己的影片。直到今年五月，车永丽终于被赵正贤导演的热情打动，答应出演他正在筹拍中的一部喜剧片，双方随即签下合约。但是事情到了这几天却突然出现了变化，送到车永丽手上的剧本平白无故进行了大幅修改，加入了众多情色场面，甚至还有全裸出镜的要求，和原本的喜剧片概念相去甚远。这样的角色变化让车永丽觉得难以接受，但是巨额的违约金又成了摆在他面前的最大难题。我们这个合约当时是很清楚的一个合约，就是包括剧本也很清楚，但是现在就是有一些修改，所以我们现在也特别挠头，我们现在在正在赶紧协调这个事情呢。那车永丽现在他的状态怎么样呢？现在肯定情绪不是很好了，因为正在拍戏，但是也不能影响拍戏嘛。目前车永丽正在怀柔拍摄电视剧《大营救》，尽管有知情人士透露车永丽和韩国导演的签约条款中注明了片方有权修改剧本，但车永丽的经纪人仍然表示不排除使用法律手段维权的可能性。会通过法律手段吗？也许会，如果涉及到一些问题的话我们可能会的。如果就是他没有办法出演，那么就要违约的话，他现在就是要面临多大的赔偿呢？现在这个问题都还没有进行到这个部分呢。新娱乐在线综合报道。This Chinese character means 10 in English. This is its syllable 十. Repeat after me 十。